王子哥哥，这都半夜了，你怎么才回来呀？哎，你这个婆娘是不是管的也忒多了？我愿意什么时候回来就什么时候回来，赶快去给我弄点洗脚水来。电话也不接，信息也不回，天天回来还跟我嚷。你说你到底想咋的？王子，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就要离开你了。哎呦，雪儿啊，你咋打扮得这么漂亮呢？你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我每天百般温柔地对待着你，而你呢，一天比一天对我凶。我白雪今天也是有脾气的人，我说什么都要离开你。雪儿，我错了，求求你别离开我。那我就给你一次机会，小粉丝们，同意我离开王子的，送一颗红心加一个关注；同意我留下来的，就送一朵小红花。哎呀，拜托了，小粉丝们，送小红花，送小红花。